查出来没？究竟破口是出在哪里？我想这个破口大家都已经很清楚了。我不清楚，但是我们现在要处理的呢，大家很清楚，谁清楚？你告诉我。现在最主要这一波的疫情，主要在万华这个地区所散播开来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破口。你说万华，那万华的前一手是哪里？就是万华这个地方。这一波的疫情主要就是万华这一个地方。好，这个 area 没有。好，那在这个地方是谁带进来的？万华在去年也没有疫情啊，半年前也没有疫情啊。他第一个时间点是由什么地方破口带进来的？你在这里还要保护谁吗？再往前，当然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办法很清楚的掌握了。